大家好，我子平又回到我们部落打荒野乱斗的游戏时间了。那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宝石争斗战是还没有开我们大硬币啦，那我们就先把三个大硬币都拿到。那既然要打我们生死斗的话呢，就来玩一下我们的法兰克咯。嘿嘿嘿嘿嘿，我最喜欢用法兰克的大绝招把别人定的不要不要的，没问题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旁边就有两个桶桶啦，那这个都是我的，好不好？基本上没问题。这个先吃，那这边旁边有一个老麦，老麦的话应该还可以，还要帮我们炸，谢谢，谢谢老麦，谢谢老麦，谢谢。好，先预测一下他的走位。哇，其实我原本想要去下面吃那个，但是已经被吃掉了，蛮可惜的。先看一下有没有人，这老麦好像很针对我哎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不管他，我们继续吃箱子啊、哦，吃箱子就对了。好，再继续吃，你来啊。好，炸啊炸啊，你来啊，我就继续吃啊。哎，那边刚好有一只，好像还不错哎，这只好像不错哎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就先吃四个四个，然后目前来说雪莉当我们集气的东西吧。好，没办法，没关系。那这边的话还有一只佩妮当我们集气的东西吧。哦，老麦你还在哦，啊来啊来啊，你刚刚不是很凶。说啊，好啦，不弄他了。你刚不是很凶哦？你刚不是很凶？你可以再凶一点啊！我完全追不到他哎，算了。他根本就很针对我哎！我的天啊，这边有一个人，好，没问题。哇，就这边的话呢，是达利尔把我们的老麦给杀掉了。那上面的话有一只我们鸭，哇，不行哎，完全他们的速度都好快哦。完全没办法打到他。好，下面有一只大妈，感觉蛮 OK 的。哇，雪莉，哇，这边直接开大招把我给杀死。哇，尴尬，这一局不知道在干嘛。原本想要用我的大棒棒打败他们的，可是这场好不好？没损失好不好？连加分都没加，直接就是零分收场啊，没问题。那这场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跟那只老麦玩太久了啦，不该跟他们玩这么久。他也是很针对我哎、欸，哦，又在同一个位置。哇，那这场的话，我当然要把握住了，好不好？两场都在同一个位置。好，这边的话，干什么东西？你打完了没？对不对？你打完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打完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太好了！好险，我这边还算 OK 哦。好，这边老麦应该不太敢过来了。我觉得没有像刚刚那只这么夸张，一直在针对我们的。而且我们这边的话，已经拿到三个那个方块，还算很 OK。好，老麦在那边啊、哦。我来惊喜一下啊！啊哈啊！哎、欸，居然知道，居然猜到了，很厉害哦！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在那边赌他，赌你啊！哇，那边箱子不错哎，干嘛不拿？怎么会不想拿那个箱子？那边超爽的，但是你也要死哎，你也超爽的。我们来试试看啊，吃毒！哎、欸，可以，血量很多，拿到八个。我是八方侠，八个方块侠，没问题。好，这场的话已经剩下五个人了，所以只要再活一命啊，我们基本上就可以打出不错的成绩。狂野哦，在躲，没躲啊，在躲，太好了，你取得了十一个，哇，我是超猛法兰克，十一个方块，爽，看一下有没有人啊，干什么东西，哦，老头。你知道我几个方块吗？你在跟我gay笑啊！我几个方块，你在跟我gay笑？好，没问题。这边的话，哇，艾尔普里莫来啦！我十二个方块呢。哎、欸，被球怕不？好，不打算了。这边十二个方块应该可以撑蛮久。哎、欸，大妈，你们互打 ，nice， 互打 ，nice， 我很欢迎哦。好，让他五枪好了。好，来，先把你这打掉。你走开，我让你五枪，来，一枪、两枪、三枪，哎、欸，不行，会死，哎、欸，好恐怖，真会死、欸，哎，哇，那不止五枪了，好不好？那个是很多个零件打到你身上，真的会死，这不能让啊。我想说，哇，怎么那么痛啊？不行，哇，这边顺利的 rank 提升，太好啦。这场还不错，一开始就拿到八个方块，其实还算爽赚。好，再来是我们金库攻防战、哦、那这关卡我感觉就是我们远攻狙击角色的天下，因为直接站在对面就可以射到了、哦。那这关的话，感觉应该是需要有人防守，我们来防守一下好了。因为这关感觉就是需要我们这种角色来吸收一下敌人的伤害，有没有？然后
让他们没办法直接把我们的塔给打掉，应该是可以。哇，这边一个失误，我直接被射死了。但是这边的话呢，我们的角色也是顺利的过去了。哇，这边真的是射爽爽哎！我们现在那边挡子弹好了，不行，别想射，别想射，我们在这边帮忙挡子弹好了，好不好？要射我们的话，就先要来打就先射我们，就这么简单。目前一个78:86哎，不知道可不可以？感觉敌方的狂妖冲过来了。干什么，老麦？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东西？好，这边的话，我们狂牛冲过去应该是没问题。定个西巴烂！哎，其实我没打到哎、欸。哎呀，其实我们打到哎、欸。那其实我们根本就不用那个啊，根本不用守家、啊，我们直接打就好了、啊，开打就好了、啊。我在守什么家嘞？在守什么家嘞？直接开打就好了、啊。我原本以为我是打不到的、欸，就没想到我们这个范围是打得到的，好笑、喔！居然是打得到我们的金库啊，太好笑了！直接站在隔岸，我们自己也打得到哦、喔，太好了，直接取得我们大硬币啦！好，那我们今天的退化模式的话是我们的单人荒野生死斗，那是机器人模式哦、喔，所以会有机器人出现了。那机器人的话打死也是会有一些方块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打死过？基本上哲平之前有打死过，打死过的话好像是会有我们三个那个方块可以吃的感觉哦、喔。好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右上角有一个，我们就先把右上角的香香给吃掉。其实我觉得比起金库模式，或是比起我们的矿山模式，我还是比较喜欢玩法兰克打这个单人荒野圣斗，因为很爽啊。经常大家看到你走过去都会直接惧怕、啊，不会像刚刚那个模式，因为你死掉没差，所以他们就会一直死。嗨，冲什么？冲什么？冲什么？还吃啊，逼你啊！在我面前你还敢吃啊，逼鸟！嘿嘿，干什么东西？想抢啊！好，直接好不好？直接打到了我们六个方块，还行。探个草丛，探着草丛，没人没人，探个草丛。哦哦哦！我果然是最喜欢玩我们的荒野生死斗的、哦。走，预测到了，再走。还打机器人啊，大妈！还敢打、啊？干嘛、啊？还敢过来啊？直接生死决战啊，没有问题。那边还有一个遗留的方块，现在目前15个方块，看谁敢跟我打、啊。我觉得荒野生死斗的那个法兰克模式真的很好玩，很嗨很嗨，超喜欢。欸他在里面啊、喔！太好啦，成功取得大硬币，真的很嗨、欸！我蛮喜欢玩凡客的生死斗的，因为凡客的生死斗真的很霸气。那我们再来玩一场我们的荒野生死斗的机器人模式啦！刚其实真的是被我堵到了很多只，所以才一举歼灭了。我其实还蛮爽的。好，这边有两个箱子，我就看一下能不能顺利把它给吃掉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刚真的是太好笑了，可以，没问题。这边吃了两个方块，应该没人敢跟我们打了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哦哟，上面感觉好像有人哦，不过这边还有方块箱，再继续吃。反正一开始的话，我们就是尽量先吃方块箱，吃越多的话，大家看到法兰克基本上都不敢跟你打啊、哦。来来来来，这边有人啊！哦哟，拿到三个哎，这克特，好转圈圈就不跟他打了，好不好？我是一个不热爱和平，但是不喜欢杀敌的人。好，这边的话呢，布洛克感觉就想要打我。目前是六个人的状态，其实还可以哦。现在没有雪莉，那机器人是出来了，又在转，怎么大家都在转啊？好，你们就尽量去转圈圈。莫提斯卖照哦，哇，好，你这个没有跟我转圈圈的人，啊？那雪莉想干嘛？哇，尴尬尴尬，他在打机器人，我们来帮他，我们来帮机器人，我最喜欢帮机器人了。哇，这边有点尴尬啊！我们要这边要是被机器人打死哦，可惜可惜。不过还是有取得我们前四名啊，所以还算可以哦。好啦，那又到了我们最后的开宝箱时间啦，今天只有一个，有没有吉恩呢？好，没有。
又什么都没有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玩的是我们法兰克啦。我觉得他法兰克的那个荒野生存度真的是很厉害的角色，就其实他的那个大招范围其实很广啦，所以基本上很好中敌人啊。然后中了之后呢，基本上让你锤个两三下，你大招又会回满，而且锤个两三下的话，基本上也不是那么困难咯。好，那如果想要看哲平玩哪一些角色的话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哲平哦。那如果喜欢这影片的话，可以帮我点喜欢陆轩哲平频道，看看点哦。那你喜欢小铃铛就不会错过哲平影片啦。那哲平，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，大家拜拜啦。